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，处处闻啼鸟，夜来风雨声。那时候我当时买这个药的时候是有两年了，两年前的时候，当时买的时候还是嫩的那种，它吃东西的都不会吃，那通过人工啊搞灌搞那种人工的，然后后来把转食会吃那种硬的饲料，喂到然后喂到有半年。